今日是我武林正道盛会，这丫头信口雌黄，莫非本就是魔教妖女？姑娘并没有错，若非魔教仙风作浪，武林岂会人心惶惶？我武林正道，行事光明磊落，从不妄自怀疑任何人。潇兄虽不至于怪罪春花姑娘，可若是春花姑娘有心欺瞒，潇兄心中必会生出邪心。到时候，你们家小白被别人捷足先登，可别怪我没有提醒。 风采采呀，风采采，我没有想到你竟然用这种下作、下流、无耻的手段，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树德物资，除恶务尽。啊，你说什么？我尽的是正道之本。<笑>风采采，风采采你。嗯嗯。好，女儿，现如今的确是可以独当一面了。 爹爹谬在，现下还应该速速审问。你也就不用管了，带走。可证据未明，父亲，去哪儿啊？啊，不是，带走是去哪儿啊？风采采，风采采。嗯。哎，我说你们不是这……你们都听好了，老夫此番来。 索要见者，是魔教传奇谷副楼。所谓何事，你们都不必知道，明白了吗？是。看好这个小妖女。是。走。大哥，你们到底是要做什么呀？我们封掌门说了，把你许配给我，做我的小老婆。 你还敢娶我？你知道我谁吗？你知道我哥哥是谁吗？我哥哥，上官秋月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事让我哥哥知道了，他肯定把你们这群乌合之众全部给弄死。你还敢瞪我？你再瞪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哥哥也是喜欢挖人眼珠子的。 行了，知道了，走吧。嗯，你还敢这么抱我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哥哥要是知道了，肯定把你手给砍下来的啊！副谷主，老夫的承诺已然兑现，还请谷主信守诺言。方丈门办事果然雷厉风行，如此能干之人，本座岂会轻易放过？日后若有什么事情，还得请方丈门。 出手相助，人已带到，谷主不能言而无信。谁给你的胆子在这跟本座这么说话？副谷主，你若不守承诺，这女子，老夫就算是杀了，也绝对不会教育你。
本座早就知道是你，那可真是太没有意思了。哥哥，小春花这是要害死哥哥。 上官秋月竟然有个妹妹，没想到。 竟然是上官秋月的妹妹，我也没想到。不过，我就是这样一个宝藏女孩。你大人有大量，不要跟我一般见识。 敢问朋友何门何派？我也和跟了本座一路，还不现身？我，西沙派，风采采，采采姑娘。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，那我就得尽地主之谊，留你到谷中做客。 春花姑娘和风姑娘一同出门了，不可思议！春花姑娘对风姑娘很有敌意的，你很了解她？那怎么敢？要说最了解春花姑娘的，那肯定是我们少庄主了。而且少庄主对她胸口上的那道疤痕都……不要胡说。 作为少庄主的夫人，必须得宽宏大量，善于包容。可我明明在门外听到尾声之数，打开门只有春花姑娘一人，这作何解释？公子，偏听则暗。也许是风姑娘顺路要跟春花姑娘说些什么，不过我们也要尽快想想接下来的对策才行。是关于少庄主未来的夫人吗？ 追踪到上官秋月没有？属下轻功不及他，所以没能跟上。嘘，转机骨。像这种废物，留着也没用，本座只好杀了。 想跑。
你是上官秋月的妹妹，还跟萧白牵扯不清，有意思。你跟萧白是什么关系？嗯？我是他亲戚。亲戚？萧白很重视你这个来历不明的亲戚，还让医生给你吃了长生果。嗯？我是他夫人。是天来的夫人，我们之前约好的，因为他救了我，所以我就以身相许。不是你哥哥救了你？你跟傅楼是什么关系？你若与他无关，他为何要救你？是你救了我，我哥哥不许我嫁给萧白，所以丢下我不管。总不会你也要我以身相许吧？啊！不愧是吃过长生果的人，还真牵扯了不少人进来。嗯，安排妥当，别怠慢了贵客。是。那那个呢？没用，杀了。不要。如果你要杀了他，就先杀了我。谷主，夫人请您过去呢。你怎么不早说呢？暂且留着吧。是我的情敌，还处处怀疑我，可我就是不忍心看你。怎么办？谁来救救我们？昨夜被风吹过的凤仙花，我嘱咐嫣红捡了一些回来，做了扣单，因为觉得好看，就喊你来瞧瞧。剩下的在哪儿？我帮你涂上。小春花怎么这么不当心啊？你为什么丢下我？你当着傅楼的面叫我哥哥。你本来就是我哥哥。傻妹妹，他知道这一点之后肯定会利用你来对付我，所以哥哥当然不能让他知道你在我心里有多重要。哥哥是为了你的安全着想。哥哥看看。疼疼。傻妹妹没断，是脱臼。哥哥给你治。一开始丢下我，现在又想用这种手段收买我。那小春花想让我怎么样？等我好了，我就气不过你。不用等，现在就可以。
你看，哥哥不但让你轻薄，还治好了你的伤。你刚才干什么呢？小春花不是让我轻薄你吗？我又怕你喊出声引来外人，不巧两只手都没空，又正巧这样能治你的伤。自家哥哥怕什么？小春花，萧白有没有轻薄过你？哦，对，他是好人，是正人君子，自然不会对你怎样。应该是你有没有轻薄过萧白？萧白是为了我才从医生那儿求来的长生果。他这样觉得也好。好什么好？行了，哥哥走了，妹妹自己要乖。别别别，你不带我走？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？外面守卫森严，怎么能带个人出谷呢？那你又要丢下我？哥哥怎么可能丢下你？想出去有什么难的？来，哥哥告诉你个法子。你去花海找傅楼的夫人，她能救你。真的？哥哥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对了，你快。傅楼强娶十娘，天下第一美人，果然名不虚传。你是？哦，我是那个启禀夫人，他是谷主的客人，不懂规矩，冲撞了夫人，属下这就把他带走。他要杀我！姑娘别怕，他不敢杀人的。可是傅楼要杀人，我好不容易侥幸逃出来的。夫君不会杀人，那他抓我们来干嘛？夫人，休要听他胡言乱语。这丫头的朋友经常找我们传奇谷的麻烦，谷主只是请他们来做客，要和他们好好谈一谈。啊，我说呢，夫君是好人。他没说实话，明明不是这样的。夫人，我朋友也是个弱女子。现在奄奄一息，被关在地牢呢。我听说，副谷主为了要娶你，还犯了弑师大罪，还把你困在了这个地方。你说你不恨他也就罢了，你怎么还说他是好人呢？不关他的事，他是好人，他没有错。夫人，你混账！等一下，放他走，把地牢里的那位姑娘也放了吧。夫人，
是我说错了。副谷主他是好人，刚刚是误会，你不要计较啊。可是夫人，我们现在只有找你给我们做主了。这样吧，你给两位姑娘准备一辆马车，送他们走吧。夫人，是不是等谷主回来？哪里有强留客人的道理啊？夫人，夫人，这里景色好好啊，想必谷外肯定更好。要不然你跟我们一起去看看，顺便也送送我们，免得他们不放人。再说了，这是我第一次来传奇谷，还没跟夫人好好认识认识呢。我答应过夫君，不能离开这里。那送我们上马车也行。也好。不妥。我只是送他们去马车，都没有送到谷外，已经很失礼了。那属下先行告退。等夫君回来，我一定好好说他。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春花，夫人你呢？春花。我叫游丝。游丝夫人。副谷主对你可真好。嗯，夫君他对我是很好。这次让两位姑娘受惊了，你们别怪他。嗯。夫人，我们该。此次。夫君，我正送两位姑娘回去呢，你怎么还强留客人呢？我原本打算送他们走的，但是有位姑娘不小心跌伤了，所以我就留他们养伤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要为难人家呢。哦，是这样的，副谷主人很好的，怎么会为难我们呢？对，不可能。那我们可以先告辞了吧。这么冷，又跑出来，小心别着凉啊！回去吧。嗯，夫君，你别生气，我一会儿就回去。我看着马不好驾驭，不如你送送他们吧。那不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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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自己能走。嗯，放心吧，他们自己能走。开玩笑，要是你老公来送，我们不就完蛋了？马儿，马儿，你怎么不走了呀？快走吧，啊，快走，走，走！风姑娘，风姑娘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怎么蹲在地上？哥哥，这马儿又不肯走，风姑娘又昏迷不醒，我实在是没办法了。怕什么？妹妹不是活得好好的？哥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救救她吧。她之前算计妹妹，妹妹还要我救她。可她再这么耗下去，就会没命的。死就死呗，陪哥哥要紧。走，哥哥带你去逛一逛。我不去，要走你走吧，反正我得救他。彩彩姑娘，彩彩姑娘，彩彩姑娘，你醒醒啊！彩彩姑娘，
哥哥，我求求你，你救救他吧！你该不会是对他动了什么手脚吧？想什么呢？他挨了傅楼一掌，本来就命不久矣，你别管他，也不用我动手。哥，说起来也全靠小春花，要不然我也不能知道傅楼还有这么一个心善的夫人。是啊，尤素夫人人美心善，就是身子骨差了点。要是这么一位病恹恹的夫人落入江湖，我看傅谷主可有的操心了。小春花，尤斯夫人的事儿不能告诉别人。就像哥哥也不希望别人知道我是你妹妹一样。我这是为了更好的保护你。哥哥。为什么我每次碰你，你身上总是这么冰凉啊？因为哥哥是在冰里长大的。那我小时候也是这样？不是，你是哥哥捧在手心里长大的。那我们娘呢？死了。她是被凤鸣山庄的人害死的。临死的时候还在喊着我们俩的名字，要我们替他去报仇。真的？春花秋月何时了？现在妹妹知道哥哥为什么这么想要萧家心法了吧？这枚药丸给他吃下去，一炷香之后他就没事了。谢谢你救了我。你当然是要谢谢我，我在传奇谷跟傅楼斗智斗勇，我们俩好不容易逃出来。不过你还得向我道歉，要不是因为你跟你爹绑架我，哪有今天这些事儿？这件事儿是我做的不对，不过行了行了，多亏我人美心善，不跟你计较，也省得小白担心。春花姑娘，这一码归一码。今天的事情疑点重重，你怎么可以？你爹跟傅楼的关系才是疑点最重的。你爹一开始就想杀我，现在还想要把我送给傅楼。那你说他为什么这么做？这件事儿，才才自会跟父亲问明白。如果父亲真的跟传奇谷有勾结，我一定不会徇私的。但这个事情也要讲究真凭实据的。要不然我就会觉得你是故意在挑拨我和小白的关系。嗯，凤姑娘，春花姑娘，能平安回来就好。对了，你们去哪儿了？啊，我和风姑娘有一些小小的误会，我们就想出去散散心，走着走着，聊着聊着，就把时间给忘了。不过，索性误会解除了，对吧，彩彩姑娘？可我还是怀疑春花姑娘的身份。少庄主，你怎么？春花姑娘性格跳脱，尾声之事，许是她喝酒打趣。我听错了。现在好了，误会解除了，又害得小白你担心了一天。有什么误会，说清楚就好。小白，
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机心田的缠绵，是裹足不向前的残缺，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半颗莲。尝遍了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变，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缄，留一半沧海桑田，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水中望月的眨眼，看透爱的明灭，是本机心田的缠绵，是裹足不向前的残缺，没有你的桃源，并非朝花夕拾半颗莲。春花秋月的鲜艳，也不及见到你的一瞬间，一瞬间决定永远步履维艰，无可变，将一半的回忆就地封缄，留一半沧海桑田，命运中的寂寞难言，多希望你看得见。拾捡了春花秋月的碎片，为你拼完成注定的情节，那错过的一瞬间弹得无言，却如念雪落花开铺一地的清浅，爱你留下了沉淀，年轮中的不同皎洁，你又怎会看不见。